白萝卜是一种常见的蔬菜，中医理论也认为其为食疗佳品，可以治疗或辅助治疗多种疾病。本草纲目称之为书中最有力者，既能理气化痰、生津止渴，还可补肾益气、缓解咳嗽，所以白萝卜在临床实验中有一定的药用价值。蜂蜜具有补中缓急、润肺止渴、清肠燥、解毒、美容养颜的功效，两者搭配起来可谓是治疗咳嗽的绝佳秘方。下面就教大家白萝卜蜂蜜水的具体做法。把白萝卜洗净去皮，再切片切丁，盛放到碗里，放2勺蜂蜜，搅拌均匀，放置半天到1天时间，就可以腌出萝卜蜂蜜水。每天食用3到4次。因为1岁以下的儿童不宜食用蜂蜜，所以此方不适合1岁以下的儿童。宝妈们，你们学会了吗？